坐满奔驰开宝马，没事洗桑拿吃龙虾。爸爸，我回来了。其实是一直不免怨叹，两只老虎这个被锁啪啦的车嘛，可是真的是麻了。咬牙学走路，初恋是最美的礼物。喂，原来没上学吗？跑哪去了？上学了，你懂吗？我今儿还和老师表扬了，老师给了个小红花。那还没上课吗？人呢？你在哪点的嘛？我在学校门口等你噻，在哪点？还不出来？整麻去了？没有啊，没看到你啊，我都在学校门口的个。你在哪学校门口哟？是在幼儿园噻，哪个门口嘛？啊？是在幼儿园。哎，老汉儿，我都读小学了，懂不？二年级了呀。我的老父亲，怀最少爱深厚。哦，是恁个法子啊？要得嘛，都走都走。哎，那个，妈妈在屋头煮了好吃，那我来接你啊。啊，莫急莫急，哎，等会儿吧。哎，爸爸来了啦！啊，哈哈。那时期望，每日醉茫茫。我好帅。我爱上厕所，上厕所时不能吃东西，上厕所时节约用纸。每当我自觉怕怕，夸张只因我很怕，痴望图痴色图的话，表用你看吗？一加一都不会吗？你写的什么？要爸爸说多少遍？一加一等于二。总是学不会，还聪明一点。记得自我吧。